任何的反应。就在众人绝望的时候，对讲机里终于传来了队长的声音。很快2个孩子就被安全的救了出来。兴奋的男人有些兴奋，一把抱住了他的孩子。就在孩子被带去检查身体的时候，男人突然2脚一软倒了下去。队员拉开他的衣服一看，男人受了很严重的钝挫伤，整个内脏已经受到了严重的损伤。救援队立马对他展开了急救，但是已经为时已晚，男人因为内出血过多而死亡。队长见状，赶紧让队员带着2个孩子离开。 Why didn't he say something? He wanted to save his kids. 女孩打电话报警说要点1份小龙虾外卖，还没等接线员反应，她就直接报出了家庭地址。机智的接线员立刻意识到女孩有危险，他问女孩需要多少斤龙虾，女孩回答10斤就差不多够2个人吃的了，并且说自己的前夫喜欢吃蒜泥龙虾，希望他们多放一些蒜泥。接线员迅速将他前夫的资料给调了出来，接着问他对方手里是否持有武器，如果他手里有枪的话，说你想要再加2个手套。女孩看了一眼桌上的手枪，毫不犹豫的就多加了2个手套。另一边